开始健身的人呢，如果想要有好的核心、很好的腹肌，那你可以先从各器材开始。大家好，我是 Zack， 我是一名专业的健身教练。那么今天呢，我要来跟大家介绍一款市面上最新的棍，手把是可以拆卸的，等于说它比较不占空间，加上它的手把呢，这边是海绵的设计，你推出去的时候并不容易让你的手部疼痛，也不容易长茧，还有它的承重呢可以达500公斤。为什么它可以承重那么重呢？它就是以3.4的方式呢，对于物理学有一定基础的人都知道，3.8是会比较稳固的。它的滚轮这边啊是有高能设计，所以说它在你滚出去的时候，因为它这边有两个弹簧呢，所以说它可以在让你推出去的时候呢，你很容易回来。也是说，你对于你的抗挣扎的动作呢，能够让你更简单做起来更轻松。你原本可能做3下的没力，用这个东西你可以做到8下甚至12下、15下，让你可以做更多组数，让你达到今天的一个效果。还有你们看啊，它这个箭头啊，就是让你知道你要往前推的方向是什么。那加上它的材质，你看它的材质，为什么它可以用的这么久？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它这个履带的材质呢，它这个材质是以外面的轮胎不是一样的，所以它可以用的非常久，粘性可以提高，让你买一颗就可以用很多年使用。刚刚跟大家解释那么多呢，大家可能没有画面，没有一个方向。那我现在来做一个示范，你看哦，我轻轻的往前推，对，它自己就会跑回来。然后加上它这个东西，其实因为一般初学者来讲啊，你可能没有办法像我一样站着去，那它会让你有一块软垫，让你去靠着你的膝盖呢，让你坐起来呢更加舒服、更加轻松。其实在家对于你们这些可能刚开始健身的人呢，如果想要有好的核心、很好的腹肌，那你可以先从这个器材开始。